帅爸爸，哦，不是，现在还是韩叔叔。韩叔叔，我给你说个秘密。什么秘密？我明天就可以出院了，你能来接我吗？可乐，妈妈，又乱跑。我去给你搬救兵去了。那你是怎么搬救兵的呀？打电话。夏曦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他来找他父亲，刚好碰到。你的手怎么了？没事，时间也不早了，韩总请回吧，我和可乐就不麻烦你了。妈妈，你想不想坐小汽车？小汽车？韩叔叔的小汽车可好玩了。韩叔叔，开车。现在又因为你这个男人坏了事，要不是你脸蛋和身材让我着迷，就凭你这点钱，你凭什么用我这么多年？啊？放开我！就是男人吗？你那个残废男人给不了的，我可以给你。怎么样，林大小姐？别动，说，你说你是不是想要，是不是想要？嘿嘿嘿，被我说中了吧？求我呀，你林大小姐求我的话，我怎么敢不听呢？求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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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求求你放开我！没劲，那个女人地址我知道，就按你吩咐办，老板。可乐，快点啊！一会儿天该黑了。妈妈，我们能不能等一下呀？怎么了？出院还不开心啊？我想等韩叔叔。可乐，妈妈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韩叔叔又不是爸爸，我们不能总麻烦人家，知道了吗？妈妈别生气，可乐知道了。哎呀，出院喽。来，妈妈给可乐布置的新家，可乐肯定会喜欢的。有大汽车玩具吗？那当然啦。哎呀，房东大姐，你这是……哎呦，别进了，别进了啊！哎呀，这孩子，啊，你干嘛？我跟你说啊，这房子我不租给你了，赶紧走。那怎么行？我们可是签了租房合同的。我的房子我做主。乞丐，看着这模狗样，一点不检点，害自己生的野种也得脏病吧？你说什么呢？可乐不脏，可乐很爱干净的。可乐，乖，咱们不听这些坏人说话啊！跟他们废什么话呀？赶紧把这些脏东西给我烧了！哎，好。你别过来啊！要烧是吧？行，大不了我们同归于尽，反正也是你家房子。你臭婊子！你，没事吧？韩叔叔，有人欺负可乐和妈妈。别怕，韩叔叔在呢。可乐，有没有受伤？妈妈看看。来了个瘸子结巴，想出风头的。你这烂舌头，不要也罢。牧尘，你们要干什么呀？你们干什么？出人命的，大家快来看一看呐！救命啊！你们吵什么吵？不
我们是签了租房合同的，有房子的使用权，今天你们私闯民宅，还毁坏他人财产，等着法院的传票吧。还有这个不干净的地方我们也不想住。可乐，妈妈带你走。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吧？这人赶走了，咱钱也到手了。就你话多，进屋去。茶。是。可乐，跟叔叔去取车怎么样？好，去吧。钟小姐，那就麻烦你照顾一下少爷了。嗯。怎么，跟我没话说？你怎么知道我们家在哪？我忘了，我们韩少爷总有办法。想不到这么多年了，你生活过得还是一团糟。你。你手怎么这么冰？可乐在哪？我去找一下可乐。今天又要谢谢你了。不用，我不是为了你，我是为了可乐。毕竟可乐他爸爸楚墨不方便出面，孩子挺可怜的。楚墨不是可乐的爸爸？那是谁？你就是我的厄运。妈妈，韩叔叔，快上车，车里很暖和的。可乐乖，我们不坐别人的车，走，妈妈带你回家。不嘛，外边很冷的，妈妈快进来，妈妈快进来嘛，快上车，快上车。这里啊，是韩叔叔。这里是韩叔叔给可乐准备的新家。啊，真的吗？今天晚上我要和韩叔叔和妈妈一起睡。不行。我们说好了，韩叔叔只能陪可乐一晚。好吧。嗯，好吧。你自己可以。你走吧。钟小姐，嗯，不好意思啊，都怪可乐太任性了，非让韩总留下来。这哦，没事，还辛苦钟小姐照顾少爷了。哦，对，
这儿有两瓶药，这个每天睡前吃，吃一粒，这个早晚各一粒。嗯嗯，好，我记下了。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了，你们也早点休息。嗯。可乐，好了吗？要睡觉了。睡觉了，韩叔叔睡觉了。可乐，你慢点儿，小心韩叔叔的腿。Oh, sorry， 韩叔叔，你还疼吗？不疼了。你的药。啊，谢谢啊。那我去关灯。嗯。发耶六六。可乐，不玩玩具了，我们睡觉了啊。哦。可乐，乖乖睡睡。等我把可乐哄睡着，我就出去睡。好的。不想了，不想了，睡觉。什么硬东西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不会吧！原来是可乐，怎么把可乐在中间给彻底忘了？太尴尬了，怪不得都说单身太久会。算了，不行，还是得出去睡。忍不住了，忍不住了，出去吧。该起床了，醒醒！妈妈，快醒醒！妈妈，快醒醒！可乐，怎么了，可乐？我想尿尿。妈妈带你上厕所，走。可是，韩叔叔在里面。没事，去敲门，走。嗯。韩总，韩少爷，东来，你在里面吗？东来。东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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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这么烫？可乐，妈妈，韩叔叔怎么了？可乐不怕，韩叔叔发烧了。可乐听妈妈的话，去给妈妈拿个毯子，好吗？好。东来，东来，毯子来了。可乐，你拿妈妈的电话去给牧尘叔叔打个电话，让牧尘叔叔快点过来。好。东来，东来，你一定不能有事。东来，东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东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冷，别走，别走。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不走，东来，对不起，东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烧已经退了，可能是昨天晚上在外面着凉。6年前事故后，少爷的抵抗力一直都不好。我来照顾吧，我刚才煮了点粥，麻烦牧尘先生带可乐去吃个早餐。那就辛苦钟小姐了，可乐，走。帅爸爸，你如果再不醒，我就把你的饭饭吃光光喽。走了。
许我才是你的厄运吧。别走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妈妈，韩叔叔醒了。牧尘，我怎么了？少爷，您发烧晕倒在浴室，一直都是钟小姐在照顾你。谁让她照顾你？既然韩少爷醒了，那我们就不多打扰你了。可乐，走，妈妈带你收拾东西。他就这个态度对待恩人的？那少爷的态度也不咋样。我可乐，去把你的宝宝油拿来。可乐又怎么啦？可乐想住在这个家里。可是这不是我们的家，这是韩叔叔的家。韩叔叔那么喜欢可乐，韩叔叔不会赶走可乐的。妈妈，我们能不能留下来？可乐想留下来吗？可乐想留下来照顾韩叔叔。韩叔叔能不能不要赶可乐和妈妈走？嗯，这就是可乐的家。太好了，开车。嗯。可乐，可乐，你慢点。可乐，钟小姐，你还是留下吧。少爷最近身体这么虚弱，我如果把他带回去的话，夫人一定会骂我的。可是我还要给可乐找幼儿园呢。已经安排好了。附近的幼儿园过两天就可以去安排入学了。这不太好吧？韩叔叔，妈妈是不是不会走了？可乐不走，妈妈就不会走，所以可乐一定要坚持住。嗯，老公。叔叔，你生病了，妈妈都哭了，是因为你也会死吗？怎么会呢？叔叔很快就好了。太好了，可是可乐会死掉的。你在瞎说什么？真的，我总去医院，他们都这样说。听说人死了能变成天上的星星，不知道星星能吃棉花糖吗？可乐真的很喜欢吃糖，但是医生不让我吃。我每次偷吃都会把妈妈惹哭。可乐不想让妈妈哭。乖，叔叔不会让可乐死的。可乐不怕死，可乐怕死了就剩妈妈一个人了。告诉你啊，我是个笨妈妈，她总是忘带钥匙，忘带手机，唉，真让人操心。原来都是可乐一直在照顾笨蛋钟灵啊。那当然，我可是男子汉，当然要保护我的女人啦。谁叫我没有爸爸，如果我有爸爸的话，这样妈妈就会有新的孩子，等可乐不在了，妈妈就不会伤心了。所以你才一直想找爸爸。对啊，你的脸我经常在妈妈的画册里看到，你肯定是爸爸，所以你能答应帮助可乐照顾笨妈妈的，对吧？对吧？你个小大人。东来这两天没有回家，在忙什么呢？禀告夫人，少爷一切都好。伯母是问你，东来哥哥现在在哪儿，和谁在一起？我去公司几次都没遇到他。快说。东来过两天就要手术，这万一有什么闪失，你担待得起吗？少爷，由钟小姐照顾着。什么？她怎么又跟那个寡妇在一起？我想少爷也不愿意听到有人这么说钟小姐吧。伯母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你少在这儿挑拨离间。夫人，这都是因为钟小姐的房东受人指使，把他们母子赶出来，钟小姐才签约天宇不久，少爷总不能看着自己的员工流落街头不管吧。受人指使？对，我正在调查。好了，只要把少爷照顾好就行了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
那伯母你好好休息。站住。管好你的狗嘴，看清楚谁才是你未来女主人。麻烦让一下。钟灵，你太过分了。是你太过分了吧。当年是你口口声声说过银泰，六年后也是你说不想和韩家有纠缠，现在呢，你居然和他睡在一个屋子里。你又有什么立场来说我？起码这六年是我陪着他。对，但是你真的照顾好他了吗？你一天到晚只知道打嘴炮，东来的身体情况你真的知道吗？你果然是回来和我抢东来的。你说是就是吧。钟灵，我告诉你，就算我不过问，伯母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你最好赶紧让东来哥哥回家。那是他的自由，跟我没关系。佳熙来过了。嗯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韩总是不是该回家了。你不用在乎他的话。我觉得他说的对。据了解，韩少爷还在国外，请问他本人知情吗？我和东来呢一直都很低调，伯母和我父母也是故交，所以我们两家一直走得比较近。所以订婚的事情是真的吗？不然呢，过几天就是我的寿宴，东来呀也会回来，那个时候啊自然有好消息给大家宣布。据闻韩少爷六年前曾订过婚，请问韩少爷当时的未婚妻是林小姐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还有要事，麻烦让一下。不好意思啊。林小姐，林小姐。喂，我发过去的新闻稿你收到了吗？不长眼啊！住手！救命啊！有人吧！管好你的嘴！据了解，东升集团总裁韩东来与仁爱院院长之女林夏曦传出婚讯，据悉两人青梅竹马。韩总，韩叔叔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可乐都想你了。很快了，可乐要乖哦。你答应做可乐的爸爸，不许反悔哦。那你要听话啊。嗯，可乐快出来。可乐也乖，韩叔叔也乖，妈妈叫我，拜拜。可乐，快看谁来了。楚墨哥哥。可乐，莫哥哥好久都没有来看可乐和妈妈了，是不是很想我呀？那必须的。啊，这个是送给你的礼物，喜欢吗？喜欢。去玩吧。嗯。慢点，外面是不是有很多狗仔啊？放心，而且只想和你宅一起这个项目马上就要开机了，我们本身就要密切接触工作的呀。嗯，好看。哎，很好啊，这个人物心理诠释也挺到位的。钟小姐你怎么看啊？站在原作者的角度。导演叫我钟灵就好了。嗯，其实能在现场观看影后和影帝的表演还是很棒，谢谢啊。啊，导演。啊，我有一个疑问想问一下原作者。是十点五场。嗯，男女主刚同居了，然后他们触摸彼此的脸庞，我想了一下，这是女主瞎了之后，第一次
谈恋爱，所以他的情绪应该全是开心幸福的，还是不完全的信任。其实按照漫画的设定，女主应该是幸福的，毕竟男主是她在看不见之后第一个愿意相信的人，但是男主的内心就比较纠结了，每天面对着自己爱的人，时刻提醒自己是一个罪人。那这段情绪有一点难把控，可以请钟小姐试一下这段吗？好啊。不行的，我不会演戏。没关系的，没必，我们都更了解角色，我也只是想从观众的角度去揣摩一下人物的情绪。不行，试试吧，试试吧。你可以的，来吧，试试。那我试试吧。这是你的眉毛，这是你的眼睛，这是你的鼻子和嘴巴。换我吧。小美，这次我一定娶你。我答应你，一定会娶你的，好好保护你的。那你不准反悔。好。哎呀，哎，那不如就让钟小姐做我们的顾问跟组吧。行啊，为了更完美的呈现只想和你宅一起，我相信钟小姐不会拒绝吧。好，我可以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往下读啊。最后一趴两人重归于好，我们先看一下本子然后再讨论啊。可太会撩了吧，怪不得这么多女粉丝为你疯狂。那有没有撩到你啊？没正经，看剧本啊。进。就像你直接告诉我们那样吗？那我们接下来就这么排吧。那分。哎哎，韩总您来了。哎，刚好跟您汇报一下进度。今天啊是我们男女主的唯独会。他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啊是我们漫画的原作者。我是问他为什么会在这儿啊。钟小姐刚刚接受了剧本顾问的职位，整个项目都会跟的。那好。但韩总多少也得给我这个邻居姐姐一点面子吧。导演。哎，不如我们今天的围读就先到这里。好的好的 OK。那我们今天就散会。大家都抓紧时间筹备。韩总，谢谢你这几天对钟离和葛伦的照顾。走。你们这出对手戏可比戏里精彩多了。曼姐的人脉我也是很佩服。你老实点吧，跟资方叫板可没什么好处。等一下，把钟离带过来。是。麻烦韩总不要再干涉我的工作了。别忘了你是给谁打工。你，那你把我也开了吧。那你拿什么抵我的房租还有可乐看病的钱？我开车去哪儿？我可以不换掉楚墨，你也不用支付房租。用什么交换？脱衣服。脱衣服。
换上这个，跟我去个地方。现在，在车里换。司机是女的，我也不会看。换就换，又不是没见过。还真是随便。我要是不随便，也不会给你生。好久都没见你，你最近去哪了？跟你没关系。学人可真快。今天非常高兴你们来参加我的寿宴，请。今天寿星气色不错呀，而且越来越漂亮了。伯母，生日快乐！现在这小溪呀，真是越来越漂亮了。那不都得益于我的爸爸妈妈把我养得好。臭丫头，这样以后还得麻烦寿星帮我养了。那要看这个小丫头啊，愿不愿意听我这个婆婆的话。听，我肯定乖乖的。怎么不见东来呢？应该在路上了吧？这什么场合啊？怎么这么多人？我妈的生日宴。祝韩夫人青春永驻。谢谢谢谢，有这么多朋友啊参加我的生日会，我这老太婆啊就足够了。什么老太婆呀？您皮肤比我都好呢。您忘了上次咱们去逛街，别人还以为我们是姐妹呢。哎呦，这丫头啊呀，夏曦这小嘴巴呀可真甜。所以说呀，还是生女儿好。你们两个真有福。哎呀，不像我那个儿子呀，给我庆生都迟到。哎呦，我们家这小棉袄不是马上要给您穿上了吗？妈，对对对。哎，林小姐和韩少爷真是般配啊！今天这可是双喜啊！哎，对对对，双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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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东来哥哥。这什么场合啊？怎么这么多人？我妈的生日宴。什么？继续推。这个女的是谁啊？好漂亮！听说韩家今天要宣布跟林夏曦的婚约，这韩少怎么带了个女人来？哼，有好戏看了。你怎么才来啊？林医生，林夫人好。啊，生日快乐！这是我和钟林给你准备的生日礼物。韩夫人生日快乐！你怎么把她带来了？不是您让我在生日宴会上成双成对出现的吗？所以我就带了个女伴。林小姐呢？没有带男伴吗？韩夫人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妈。请问韩总今天要宣布订婚的对象到底是林小姐呢，还是这位女士啊？你看呢？并没有订婚的消息要宣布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这边请先用下冷餐。可是韩总，哎，这边请，这边请，你也这边请。伯母，你们韩家就是这么对待我们小溪的吗？哦，想起来，六年前就是因为他，东来取消了和我们小溪指腹为婚的婚约。啊，林医生，林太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都从来没有答应过要娶林夏溪，何谈拒绝？东来哥哥，你太过分了。小溪，韩夫人，你是不是要给我们一个说法？这阿姨，生日快乐！曼丽呀，这么多年没见，长成大姑娘了。那我以后就常来看阿姨。别骗阿姨啊！一定不会的。那你们先聊。哎，钟玲，一起去吃点东西吧。好啊。林医生，今天
的事情真是……我不知道今天会是这种情况。放心，我站你这边。他的脸面挂着，谢谢。我们的脸面挂着。李医生，林太太，这件事情呢，我一定给你们一个说法。算了，我们先告辞了。嗯。你故意跟我作对是吗？是吗？你跟我对着干。喝点东西吧，谢谢。钟小姐，能不能借一步说话？那你们聊。不管你和东来是什么关系，现在韩家给我们小西提了亲。希望你以后自重。不好意思，阿伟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啊！你来这儿干嘛？哎，轰动全城的韩家生日宴，凑凑热闹。这身衣服还合适吧？我告诉过你。不要在公共场合出现在我面前，你故意的。我就是故意的。这么多天给你打电话为什么不接呀？对了，那个嘴臭的记者是我帮你解决的。林大小姐，你连句谢谢都没有。又不是我让你做的。哦，对了，东来已经在查了，你最好小心点。所以你要甩掉我是吧？这人是，我被关起来了，可以救救我吗？喂，楚墨，你得帮我一个忙。六年前给了你一大笔钱，你答应让钟离消失。做到了吗？我让你毁了他和楚墨，你又做到了吗？连一个小房东都搞不定，废物！废物！当时我说直接要杀了他，是你没敢，还非要制造什么意外。你别想害我坐牢。让他们查吧，反正事情都是你做的，和我没关系。大不了你再进去一次，反正你也不是第一次坐牢。不是你的奴才，我告诉你，我要是再进去，一定会带着你。你敢？别逼我！滚！都给我滚！都欺负我，我林夏曦不是那么好欺负的，混蛋，都是混蛋！这里是林家的私人会所。韩叔叔来了，可乐好想你哦。韩叔叔也想可乐了。可乐，过来玩玩具。
你怎么走了也不说一声？有什么好说的？我不过是工具人罢了。韩总都和林夏曦订婚了，还拉着我不放做什么？叔叔和坏阿姨订婚？大人说话，小孩别插嘴。知道了。昨天刚回国，订婚的事是我妈瞒着我办的。跟我没关系。叔叔，你把妈妈惹生气了。是啊。可乐知道怎么哄妈妈吗？有办法了。韩叔叔，妈妈每次不开心都用这个本本画画，可乐偷偷看过哦。哦，韩叔叔看看。可乐，几点了还不睡？快去洗漱。哦。韩总，你也该回去。我的画册。你说你的就是你的，这里面画的都是我。不是你。人不都长两个眼睛，一个鼻子，一个嘴巴？你凭什么说是你？像他的人多了去了。谁叫你乱翻人家东西？说什么？我说我们该睡觉了，韩少爷请回吧。我今晚不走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忤逆我妈，拒绝婚约，被赶出家门了。哦，那随便吧，反正那个小房间也没人睡。明天剧组要开机，我先去睡觉了。笑什么，妈妈？我没笑啊。来，妈妈帮可乐换衣服。能不能叫上韩叔叔一起睡觉觉？不行。睡觉喽。放开他！好，伟峰。没事吧？再来一条啊！大家辛苦啊！啊！导演，这件拍了20多遍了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哦，这个节奏和情绪上还差了一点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啊！剧本里根本就没有这一段。您是演员，只负责看剧本演戏。您是资方，在片场指指点点也不合适吧？哎，我就奇怪了，你们东升集团这么闲吗？这半个多月，韩总您天天跟组。导演，现在演吗？大家辛苦，再来一条啊！顾问呢？周小姐，我对本子有疑问。周小姐，怎么了？一个顾问不在这，一个老板在道谢。不好意思啊，韩总让我去拿一些重要的文件。现在到哪一场了？楚墨，楚墨，怎么了？腰怎么了？我记得这场没打戏啊，是不是韩东来他又……你看，楚墨受伤了，还怎么演？整个组休息3天。我没事。好，今天收工。才开机半个月，你就不能离钟灵远一点？这事等到杀青之后再说。我跟钟灵正大光明的，有什么好避讳的？对，你跟钟灵是正大光明，但是他跟韩东来，感情的事不能勉强。我看得出来，钟灵对你就像是对弟弟。哎呦，我自己有分寸。我可以进来吗？进来吧。怎么样？没事儿。你们聊吧，我先去卸妆了，啊，辛苦了。对不起啊，
又不是你的错。韩东来是想整我，所以连累到你。你都忘了咱们是怎么相依为命的，说什么连累不连累啊。是啊，你不提醒我都快忘了，现在的大明星以前可是我小弟呢。我可不是弟弟啊。行，不是。哎，你和曼丽、他是我的前辈，更是我的朋友，我能有现在多半靠他的提拔，我把他当姐姐。姐姐？像我一样？不一样，我没把你当姐姐啊。钟灵，我对你……对了，可乐该放学了，我先回去看可乐，你好好养伤，有什么事儿给我打电话啊。你跟着我干嘛？讨论剧本。还好意思说讨论剧本，仗着自己是资方一顿乱改，那可是我的心血。行，那不改。今天周末，我答应要陪可乐，我现在要去给可乐买早餐。我也没吃早餐，那一块去吃吧。上车。有人吗？是谁啊？这里是钟灵家吗？是的，妈妈去买早饭了，不在家。那你能不能给我开一下门呢？妈妈给我说过，不能给陌生人开门。我是韩东来的妈妈。韩东来的妈妈，那就不是陌生人了。请进。奶奶，你好漂亮啊。你就是可乐吧？对啊。那你告诉奶奶，韩叔叔经常来你们家吗？可乐想吃糖吗？想吃，不要告诉我妈妈我吃糖了。好的，来。好吃吗？好吃，真乖。那你告诉奶奶，韩叔叔经常来你们家吗？经常来啊，你是韩叔叔的妈妈，以后也可以经常来。这孩子眉宇之间和东来小时候太像了。奶奶，奶奶。哎，可乐今年几岁了？可乐五岁了。哪一年生的？哪一年生的？奶奶，可乐头晕。告诉奶奶哪天生日。可乐，奶奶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妈妈。可乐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这是韩家的房子，我为什么就不能来？妈妈不是告诉过你，妈妈不在谁来都不能开门吗？可是是奶奶啊。什么奶奶？又不听话。行了，别在这里凶孩子了。韩夫人，房租从我薪水里面扣，我没有白住你们韩家的房子，请你以后不要再来打扰我和可乐。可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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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给他吃巧克力，你是要害死我儿子。可乐，妈，可乐有糖尿病，他不能吃糖。这我怎么知道呀？赶紧送医院吧。可乐有先天性糖尿病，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？妈，你向来不关心别人的事，为什么第一次见到可乐就这么紧张？因为这么可爱的小孩子，谁不心疼呢？希望您不要再打扰他们母子。你知道可乐的亲生父亲吗？这跟我没关系，跟您就更没关系了。好，只要孩子没事就好。我先走了。
查清楚了没有？检验结果多久可以出来？三天左右，亲子鉴定结果就能出来。麻烦张主任了。哎呀，韩夫人，您就别跟我客气了。好，那我就不打扰您了，我先走了。好，我送你。不客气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麻烦张主任了，您慢走啊。伯母，小西，来看你爸来了呀。给我爸送点东西。伯母，您这是？啊，我没事。钟灵的孩子住院了，我和东来一起过来看看他。啊，那我送您回去。哦，好的。张主任，我们先走了。嗯，再见。张主任，再见。韩夫人慢走。检验科主任，可乐，莫非？沐晨。哦，韩夫人。过来。哦。坐吧。好些日子没有见到你了。最近我去外地给少爷办点事儿。你手里拿的什么？这是少爷要的资料。啊，给我看看。这。这些资料你都看过了吗？沐晨，你从小在我们家长大，阿姨呢一直把你当半个儿子。有些事情呢没有确凿的证据，为了东来，为了我们韩家，阿姨希望你。我懂，我会跟少爷说没有资料。下去吧。可乐是六月出生的，钟灵是前一年的十一月离开。可乐和东来的父亲一样都有糖尿病，莫非可乐真的是我孙子？离开我就是为了过这些苦日子吗？所以是楚墨的奶奶六年前收留了钟林。对，楚墨也是孤儿，被奶奶收留了，所以在他没有成名之前一直和钟林相依为命。那可乐呢？没有出生在正规医院，具体信息还没查到。继续查。是。等一下，把六年前那起事故当天所有进出山里的人都查一遍。可是时间过去这么久了，恐怕很难查。喂，东来哥哥，有时间一起吃个饭吗？聊一下关于婚约的事。好，地址发我。可乐怎么样了？没什么事，倒是你的腰伤怎么样了？皮外伤而已。嘴硬，我会和韩东来说清楚，如果以后他再这么针对你，我就退出。我一直没问你和韩东来什么关系啊？前任而已，没什么好说的。那他是可乐的，他知道吗？我们是不同阶层的，我现在只想和可乐过普通人的生活。嗯，你怕他从你身边带走可乐？可这事儿瞒不了一辈子啊。能瞒多久是多久吧。等可乐病好了，我就带他回安南。对了，上次我让你查的事情
怎么样了？哦，你看吧，我只查到这个人因故意伤人罪入狱过两次，日常行踪不明，纯纯的社会边缘人，想不到这林夏曦会跟这样的人有来往。你确定他和林夏曦认识？嗯，前两天我跟踪他们两个到林家的私人酒吧。先生，您的菜齐了，请慢用。谢谢。先吃饭吧。您好。预定了包间，姓林。这边请。嗯。钟林。坐那边。钟灵，楚墨，怎么到哪都能碰到他？倒霉！你们还真不避讳。这不劳烦大姐您操心了。她才是大姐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只看面相叫人。你好，这是菜单，请点餐。莫成命前，可乐也还小，他们过得非常艰苦。关于婚约的事，我并没有拒绝。真的吗？你就知道，楚墨，吃完了，我们走。走。慢点。你就不想听听我关于婚约的真实态度？跟我没关系。你就真的一点都不在乎我？放开他。跟你也没关系。韩少爷，请不要把气撒到别人头上，我们没有义务受你的少爷脾气。你为什么总是帮着他说话？他楚墨就跟你有关系了吗？对，钟灵的事就是我的事，还请韩总自重，不要再来纠缠他。我用过的东西，就算毁了也不会再给别人用。韩东来，钟灵他不是东西，更不是你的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你们天宇已经被东升集团收购了，封杀你，也就是我东来哥哥动动手指的事情。在背景上我是比不过富二代，但在身体上我也不想跟一个从来没有答应过要娶你，别在我身上浪费时间了。哥，哥，钟林，张主任，下班了。嗯，小林来了。这是韩阿姨上次的检查报告。啊，这个报告刚出来。啊，你。要不给捎过去。好啊，那张主任再见。再见。
韩阿姨休息了吗？啊，是这样，我刚刚来医院了，那个张主任让我给您带份资料。行，那我现在过来。算了，他腿好不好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在这生什么气？那我在等什么电话？他根本不需要给我解释。还是当面说吧。东来，东来，妈，做手术这么重要的事情，你怎么瞒着我呀？我不想让你担心，公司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等等，你坐，我有事。是和林夏曦婚约的事吧？我不会答应你的。你看看这个。嗯。我说过不要再打扰他们母子。你还向着他们？这个孩子呀，根本不是你的。不重要。这女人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即便你不娶夏曦，我也绝不允许我们韩家替别人养孩子。妈，我的事就不劳您费心了。东来，真是气死我了。